我现在面前的是苹果刚刚发布的全新 iPad Air 6，搭配的是 M2 芯片，我们一起来开箱看一下。哎，依然是一个 USB-C 插头，一个编织数据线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本体啊，1、2、3，当当！哇，今年这个紫色很好看，真的。这个紫色的颜色应该是今年全系包括 Pro 在内我最喜欢的颜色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13英寸的 iPad Air， 这也是 iPad Air 系列第一次推出13英寸。哎，当当！左侧是紫色11寸，右侧呢是蓝色13寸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是有蜂窝数据网络，它的天线长这样；没有的啊，上下就更加简洁。这么一看，没有天线的后盖还是一体性很强啊。今天的视频呢是一期购买指南啊，聊聊如何去选到最适合自己的 iPad Air 6，以及一些零星的关于 iPad Pro 的购买策略啊。关于 iPad Pro 的详细评测，在上一个视频，感兴趣的同学可以往前翻一翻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是来集中回答大家这几天问我的比较多的一些问题啊，请听题。第一题，颜色如何选择？我把今年4款的 iPad Air 的新颜色都摆在大家啦，分别是星光色、蓝色、紫色和深空灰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进行选择。iPad 它的金属后盖和我们的 iPhone 玻璃后盖不同的是，金属后盖呢，它在不同的光线下，色彩饱和度会有一个明显的下降，会偏向那种银灰色的金属原色。所以说每款不同的颜色在不同光线下，它的变化呢会更大一些。如果你是一个选择困难症啊，那么我强烈推荐选紫色啊。这是我这么多年以来第一次觉得紫色的 iPad 可以做得这么好看的。如果错过的话，我会替大家感到惋惜的。第二个问题是 iPad Air 6到底哪儿变了？几个变化。芯片首先升级到了 M2， 这个呢是属于心理按摩，就 Air 用户啊对于性能的追求。它不在当下啊，而是希望它能多用几年啊。标准版存储升级到了128GB， 这是一个非常实用的提升。另外支持了 Apple Pencil Pro， 这是一个偏专业向的提升。有绘画需求的用户可以直接和 Air 5拉开差距了。另外前置镜头它转移到了横向，这个呢就是开网络会议、视频会议啊会更加友好。毕竟也很少有人用 iPad 这个镜头竖向前置自拍，对不对？我好像很多年都没有用过 iPad 的前置镜头了。第三个大家提问的，哎呀。重头戏来了啊！是买11英寸还是买13英寸？今年苹果在发布会上罕见的公布了一个数据，就是在 iPad Pro 的用户当中呢，有一半的人选择了13英寸更大的这个尺寸版本。这个部分我来说说我的一个简单的建议啊，就是这两个尺寸你该选择哪一个的判断核心就在于你的使用方向。11英寸呢，它更接近一本杂志或者一本书籍或者一张纸，它拥有出色的便携性和握持性，在纵向使用的时候，哪怕是单手也可以比较轻松的握持。如果你的应用场景以纵向为主，那么11英寸更适合你。我自己就是常年的11英寸用户啊，阅读杂志啊、书籍啊这样的体验就会带来像纸张一样、书籍一样的体验，非常舒适。而13英寸呢？它其实更接近一台电脑，它拥有更大的屏幕面积，带来了更强的视觉冲击。如果你的使用场景是主要像笔记本电脑一样横屏为主，下边比如你摆个键盘，对不对？那么这块屏幕在横向摆放的时候，就可以为你提供更多的纵向空间，比如说你刷微博、网页这种，它就能显示更多的纵向内容。同时，在使用台前调度这种一屏多任务的时候呢，也可以一屏容纳下更多的任务页卡。山西自驾游的时候，当时我做攻略，就是在 iPad 上打开一个小红书看攻略，然后备忘录去记行程，然后再开一个百度地图去查方向和距离。11英寸的 iPad 放3个应用是刚刚好。但是当我想要再加一个查查当地的这种车票的时候，我就感慨，哎呀，这个场景如果屏幕能再大一点就好了。当然了，11英寸它也可以横屏，13英寸它也可以竖屏啊，只是互有擅长的领域。如果你本身是自己不纠结的用户，那你喜欢哪个买哪个就好。但是如果你在两个尺寸之间十分困惑，你觉得，哎呀，哪个好像都行，但是哪个最适合我呢？如果你是这样的用户，那么可以考虑一下我的方法，就是用你最常使用的方向去判定自己更适合的尺寸。第4个问题啊，经典问题啊，选 Pro 还是选 Air？ 今年这2款产品其实拉开差距拉得比较开，所以纠结的同学应该不会像往年数量那么多了。我推荐2个人群优先选择 Pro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能用这台平板赚钱的啊，你剪辑视频也好，画插画也好，做设计也好，日常办公车里文档也好，如果你能用它把你买平板的钱赚回来，那么我优先推荐 Pro。第二个我推荐的购买人群呢，就是
有钱啊，一个单单纯纯的有钱。相应的，如果你用 iPad 本身是获得精神文明大丰收啊，比如说学习、笔记、游戏、看剧，那么这部分同学呢，我会优先推荐 Air。第5个问题，256还是512？哎呀。这个问题难道最纠结的不应该是128和256吗？这个部分我给大家看一下我手里这台512GB 存储空间的 iPad 作为一个参考啊，我截至目前使用的一共是377GB， 其中离线存储的电影、剧集、杂志、书籍一共用掉了213GB， 其余的164GB 呢由84款应用以及这个照片里存储的这个照片和视频，也就是说另外80多款应用，基本上平均下来一个应用是 1.4GB 左右，所以大家其实可以根据自己大概会用到多少应用的数量，以及大家大概会存储多少个人的照片啊，有可能离线下载多少电影来做一个预估。如果你说这个我也预估不明白啊，我也懒得预估啊，那么可以看一下我制作的这张一锤子图表啊，简单粗暴的给出了购买建议。第6个问题呢，这个是上一期视频累积下来的问的比较多的一个问题，就是 Pro 到底买不买纳米屏？如果你经常出没于那些复杂光线的环境的同时，需要非常精准的色彩管理，你就选择纳米屏，否则你就选择标准屏。苹果之所以把标准屏称之为标准屏，那是有它标准屏的道理的。另外呢，纳米屏是不能贴膜的，这个我问了，那个你贴膜之后，那光线会在纳米屏幕和贴膜之间疯狂的反射啊。第7个问题，iPad Air 6选哪个手写笔比较合适？如果你是进阶的绘画或者设计工作者，那么毫无疑问你选 Pro， 对吧？如果你只是日常写字，那我认为你真的可以考虑一下第3方的手写笔，100块钱左右的价格能体验到 USB-C Apple Pencil 大概70%左右的体验。学生党不着急的话，完全可以等2个月的新学期返校活动啊，因为按照我的理解，今年买 iPad Air 大概率送的是 Apple Pencil Pro。第8个问题，选 iPad Air 6还是选iPad Pro 2022，我给大家的建议是这样的啊，如果你能够以同样的价格买到全新的22款 iPad Pro， 那我认为是非常值得购买的。但是我搜了一下比较正规的渠道22款 Pro 现在普遍的价格在6700元，那就没有什么价格优势啊。至于一些第3方渠道，我个人是没有办法分辨那是否是全新的，所以我个人是不推荐的。你要是说手机店老板是我大舅啊，是保证全新的，那大家也可以自由选择。第2个我给大家提供的购买思路呢，就依然是苹果官方的翻新商店。目前 iPad Pro 2021版翻新版，它的售价是4999，这个价格呢比 iPad Air 6贵了一丢丢啊。M1 性能虽然说不如 M2， 但是日常也够用了。另外还多了一个高刷新屏幕嘛，对不对？我个人选择的话，我会毫不犹豫的选择 Air 啊，但是也保不齐有些用户他就是喜欢 Pro 呢。第9个问题 ，iPad Air 6能否适配新款的妙控键盘呢？不能啊，为了适配新的 iPad Pro， 所以说后边的磁铁布局发生了改变。iPad Air 6的磁铁布局和老款 iPad Pro 一致，所以说它没有办法使用新的键盘。妙控键盘黑色、白色哪个耐脏呢？如果说外面封皮的话，都不耐脏，可以说黑色封皮落白灰，白色封皮落黑灰啊。所以我建议，你买回来可以贴一个好看的贴纸。内部的话呢，我当然推荐是白色了，白色键盘不像黑色那么容易沾染手印儿。另外，妙控键盘我有一个设置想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大家记得打开这个轻点一点按啊，就不用每次都按下了。第2个呢是辅助功能，指针控制，关闭这个触控板惯性。关闭之后，鼠标的滑动就和 Mac 的触控板体验一致了。默认情况下，那个鼠标呢总是会有一点点飘啊。最后一个问题了，就是新款 iPad Pro 和 iPad Air 最佳的购买时机是什么时候？618会不会打折？今年这个发布时间比较特殊，往年都是3月发，今年拖到了5月，所以按照经验来看呢，618大概率是不会打折的。所以对于非学生党，基本上就属于首发早享受，双11享折扣。而对于学生党呢，最佳入手的时间就是7月中旬开始的新学期返校活动了。去年教育折扣应该是优惠的400块，然后同时享受3期分期免息，然后再送一根 Apple Pencil 2。我看有不少同学直接把这个笔挂在网上就卖出去了。虽然说它不能原价出售啊，但是能卖几百是几百，对吧？多多少少回回血。今年如果苹果赠送的是 Apple Pencil Pro 的话，我相信这个笔的行情应该会好很多啊。那这么一说，今年购买 Apple Pencil Pro 的最佳时间点也是新学期返校活动啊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希望今天这期视频能够在你在选购 iPad Air 6的过程中产生有价值的参考，帮助你选择到最合适自己的型号。我是钟文泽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